どうも，欢迎来到最新一期的魔玩杂货部，我是部长73。那假面骑士01完结之后，相关的 DX 玩具部长也是准备打算收拾起来来迎接 C 吧啦。那正好趁这次的收拾的机会呢，部长是想把这一年来自己所收集的相关的 DX 玩具音效最后想自己再听一遍所以说今天再来跟大家来做最后一次分享，好吧？那先跟大家说一下，那部长所收的 DX 玩具呢，其实并不是全部所以到时候可能会有一些遗漏的，这点的话还是请大家多多谅解。では行きましょう。まずはライジングホッパー。変身。必杀。那然后就是各个形态转换了。まずはBiting Shock。必杀。フレーミングタイガー。必杀。フリージングベア。必杀。那形态转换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各个强化形态。ではまずは Shining Hopper 闪耀蝗虫行きましょう。変身。必杀。给闪耀突击蝗虫加装突击把手。Shining Assault Hopper 行きましょう。変身。必杀。然后是剧集当中活跃时间最长的金属簇蝗虫 Metal Crust Hopper 行きましょう。変身。
必杀。那然后画上02的变身面板来进行假面骑士02的变身。行きましょう。変身。必杀。那然后射击升华器，行きましょう。Shooting Wolf。変身。必杀。Punching Conk。必杀。突击野狼アサルトウルフ。変身。必杀。Rushing Cheetah。必杀。ライトニングホーネット。必杀。然后灭亡迅雷的 Force Riser， 首先从假面骑士001开始，行きましょう。変身。
必杀。Sting Scorpion 分身。那部长手里没有嘟嘟鸟啊，直接拿之前的宇宙野狼雷电的这个来冲树吧，一毛球。変身。必杀。千位驱动器，一起往手。変身。必杀。那老千这个驱动器虽然作为驱动器来说，它的拓展性不是太强，但是作为玩具来说的话，其实还可以啊。包括这个音效，其实还可以，个人还是蛮喜欢的。那最后是老千的这个 Thousand Jacker， 对吧？行きましょう、レバー引きます。插入变身钥匙。Zaya Enterprise。那 OK， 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所有内容了。今天带来的是部长所持有的假面骑士01相关的所有 DX 玩具的一个音效展示啊。那在今年年底、明年年初这个 DX 纪念版生成密钥到来之前，我已经是打算把这些孩子暂时先收到纸箱子里去了。
那在明天9月5号，新的假面骑士 Saber 的最新圣剑驱动器也即将会到来，我也会在明天带来最新的评测，所以请感兴趣小伙伴也一定要多多关注我的频道。OK， 我是部长73，下期节目再见，拜拜。